第一章新的身份。窗外天色阴暗，但却没有克莱恩熟悉的雾气，海浪阵阵而来，吹散了所有灰霾，让高空云气卷舒，排成各种形状，反射金红阳光。这里是普利兹港，鲁恩王国最大最繁忙的港口。这浅色马甲、白色衬衣的克莱恩立在窗边，凝望了外界一阵，直至怀表催促，才返回桃心木制成的桌子旁就着温。暖的壁炉，他拿起深黑色的原副吸水钢笔，展开信纸，缓慢写道：“尊敬的阿兹克先生，请原谅我到今天才给您写信。过去的几日，我徘徊于贝克兰德，沉浸在之前事件对这座大都市造成的疮痍里。如果我们都是普通人，也许已经盖上白布，抬入火葬场，栖身于一个极小的盒子里。我等待了许久，终于找到机会，取回了属于自己的物品。这里面就包括我承诺的亵渎之牌，另外还有一件物品，我会让信使一同带给您，它是一枚铜哨，可以召唤信使的铜哨。它来自于一次偶然的遇见和一位从棺材里爬起的老者。看到这里，你肯定很疑惑，因为我所使用的描述同样可以指向你。这正是我不解的地方。具体的事情经过就是这样，我怀疑铜哨原本的主人是尝试复活死神的灵教团成员，而且层次不低。也许您能从这枚铜哨看出些什么。离开贝克兰德前，我有写信给机械之星，描述了您和因斯赞格威尔战斗的那个庞大地下遗迹，希望他们能根据这些信息查清楚事情背后的真相。经过迂回间接的试探，我确认他们暂时对我和您没有敌意。如果您遇到了麻烦，也许可以尝试着找他们帮忙。最后，我还有一个问题，有什么办法可以清除已经固化的非凡特性内残留的精神污染？我即将远航，祝您寻找记忆的旅程顺利，也祝我自己一路平安。您的学生以及朋友，克莱恩·莫雷蒂。放下钢笔，从头阅读了一遍后，克莱恩折起信纸，将他和黑皇帝牌、疑似灵教团成员遗留的铜哨一起塞入了信封。做完这一切，他拿起阿兹克先生给的那枚铜哨，用吹动的方式召唤出了信使。信使依旧近4米高，纯粹由白骨构成，眼窝燃烧着漆黑的火焰，但克莱恩的灵性直觉告诉他，这已经是另外一名信使。暗中叹了口气，克莱恩抬高胳膊，将信放入了对方垂下来的手掌里。信使低头看了一眼，旋即飞快崩解，化为根根白骨，然后暴雨般落下，钻入了地面。看到这一幕，克莱恩轻叩右边牙齿，关掉了灵视。他重新将目光投回桌上，那里摆着一份浅黄色的身份证明，这是通过正规渠道购买远洋船票所必须的物品。为此，他专门去找了沙伦，通过对方的圈子弄到了一个新的身份。这身份属于赏金猎人，是一个想前往海上冒险以求报复的疯子。根据克莱恩的意思，他叫做格尔曼斯帕罗，狩猎罪恶。克莱恩低语一句，收好了新身份的一系列证明文件。紧接着，他拉拢窗帘，逆走4步，进入灰雾之上。此时距离塔罗聚会还有点时间，克莱恩赶紧翻出蠕动的饥饿，将它带到手上。闭目感应了下一个个扭曲虚幻的灵魂，他尝试着释放了那位无面人。如果在现实世界，蠕动的饥饿会很愉快地吃掉这份馈赠，并吐出相应的非凡特性，但置身灰雾之上的他根本不敢有任何冲动，让无面人的灵魂顺利离开了手套，呈现于青铜长桌侧面。那是个面目模糊的中年男子，扭曲和痛苦的感觉已消散不少。他艰难地对靠着椅背的克莱恩行了一礼，身影逐渐变淡，即将坠入灰雾下方。身处巍峨宫殿内，克莱恩无需额外准备仪式就能直接通灵，于是他蔓延出灵性，稳定住对方，低沉开口道：“你知道哪里有活着的美人鱼吗？”那男子恍恍惚惚地回答道：“除了黑夜女神教会豢养的那些，只有从加尔加斯群岛往苏尼亚海深处航行至少1周才能找到。这正是我的目的地，原来也是一个寻求晋升的无面人。为了追逐美人鱼，他才冒险出海，结果不知道怎么死在了飓风中将麒麟格斯的手里。女神教会养了不少美人鱼。”克莱恩有所恍然地问道：“你属于哪个组织？或者说，你的魔药配方来自哪里？”那面目模糊的中年男子身体突然颤抖，隔了2秒才发出声音：“密修会，我属于密修会。密修会，密修会没自己养几条美人鱼？”克莱恩斟酌了下道：“你见过你们的首领查拉图吗？”虚幻透明的无面人先是默然，接着嗓音尖锐地喊道：“见过，他不正常。
他是个不死的怪物。说话间，他的身影愈发稀薄，行将溃散。查拉图果然还活着，究竟发生了什么，让密修会成员这么畏惧他？准确来说，应该用他。克莱恩连忙追问另一个关键问题：除了安提戈努斯家族遗留的宝藏和你们密修会内部，还有哪里可以获得占卜家途径的高序列魔药配方？那无面人越来越透明，越来越虚幻，最终只留下一句话：黑夜女神教会、宁静教堂、圣堂。克莱恩沉默地看着无面人的灵体得到彻底的解脱，心里则反复念着一个单词：宁静教堂就是黑夜女神教会的总部，职业者口中的圣堂。那里真的藏着占卜家途径的高序列魔药配方。各大教会不知埋葬和隐匿了多少秘密。克莱恩边唏嘘，边让手套表面凝聚出的黑绿色胶状事物滑落至青铜长轴表面。无面人的非凡特性最终形成一个果冻状的半透明物品。黑绿的背景下，里面时不时有长相各异的脸孔若隐若现地飘荡，就像藏在深色窗帘后的人影。克莱恩看了几眼，微不可见点头，自言自语道：等下借助世界，请倒吊人先生把这份非凡特性卖出去，卖给工匠，卖给有需要的非凡者。虽然借助灰雾之上的占卜，他找到了官方非凡者对明斯克街15号的监控漏洞，但为了不挑衅对方，不暴露灵体的秘密，他最终没有重返那里，而是额外花钱买了一套换洗衣物以及生活必需的零碎物品，总计用了12磅，加上为新身份那些证明文件付出的8磅，他的钱家几乎干瘪到没有存在的必要。至于脚踏车公司的10%股份，克莱恩找机会见到了艾辛格斯坦顿大侦探，签署法律文件，委托给对方代管，反正双方的关系在职业者、机械之星眼里不是秘密。还剩5磅现金加5枚金币，去罗斯德群岛就得4磅，这还是船舱下层的3等票。从罗斯德群岛转去加尔加斯群岛，至少还要4磅，必须尽快把那位无面人的非凡特性脱手，这样至少能坐2等舱，吃不错的食物。多亏埃姆林那个皮箱一直放在灰雾之上，否则我还得再买一个。克莱恩默默计算着自己的财政情况，仿佛又回到了刚穿越过来那会，依靠职业者预支的薪水才买得起一套正装的窘境。序列6的非凡特性3000到4000磅不等，如果遇到有人急需还能议价，但除了维持生活，我还得考虑密偶大师的辅助材料开销，考虑去除主材料精神污染的仪式花费。克莱恩叹息一声，掏出怀表按开看了一眼，见时间差不多，他先给小太阳传递去了准备聚会的信息。福尔斯眼前豁然清晰，看见了坐在斑驳长桌对面的3道身影，多了位成员。他念头一动，又迅速沉淀。此时此刻，他并不关心塔罗会是否有新进成员，脑袋里都是上周大雾霾和瘟疫的事情。他清晰的记得，上次的聚会中，世界提醒自己和正义小姐贝克兰德有大事酝酿，极有可能带来惨剧。愚者先生肯定了这个猜测，并进一步指出问题的关键人物是埃德萨克王子。他并不怀疑愚者先生的能力，只是以为惨剧需要酝酿，还有充足的时间去调查。谁知道他来得如此快，如此的突然。据报道，埃德萨克王子也在那场大雾霾里染病，不幸身亡。真的发生了，真的发生了。福尔斯回想起之前几天的报纸内容，似乎明白了什么，但又什么都把握不住，一时竟有些惶恐和不安。才序列9的我，似乎因为加入塔罗会，就提前介入了这种涉及一座大都市、涉及一位王子、涉及数万人生命的可怕事件。直到这一刻，魔术师福尔斯才深切体会到成为塔罗会成员的分量。然后他听见了正义小姐与往常一致却失去了轻快感的问候声：下午好，愚者先生，您又一次拯救了贝克兰德。啊，什么？我什么时候又被拯救了？月亮埃姆林听得一阵茫然。第2章不对称。回想最近发生的大事，月亮埃姆林迅速锁定了大雾霾和瘟疫的爆发，猜测对面小姐指的是这个。可我听说是一名绝望魔女谋求晋升弄出来的，而且风暴教会很快就做出应对，制造飓风吹散了一切，这怎么能说是愚者先生拯救了贝克兰德？有族群作为后盾的埃姆林消息还算灵通，两相比较，难免又诧异又疑惑。他虽然一向骄傲，不愿意花心思在社交往来上，但面对能用他来称呼的隐秘存在时，依然有本能的畏惧，不敢贸然开口询问，打算先旁听一阵再说。
倒吊人阿尔杰即使飘荡在海上，也收到了贝克兰德大雾霾事件的消息，对其中隐藏的秘密和幕后的真相颇感兴趣，坚信这绝对涉及神灵间的争斗。毕竟他引起了愚者先生的注意。等交流消息时，询问一下正义小姐，不过他也未必太清楚，他所处的位置没法了解那么多的真实细节。呵呵，他的好奇心很重，有了这样的开头，他肯定会尝试着从愚者先生那里获得解答，希望有机会旁听。想到这里，阿尔杰侧头望了太阳一眼，见他不急不躁，沉稳内敛，就知道他和白银城的探索小队已经摆脱了命运的循环。同样的，正义奥黛丽也从小太阳的反应读出了他们行动的顺利，悄然松了口气，准备等下再详细了解事情的经过。对愚者先生庄重行礼后，他又感谢了世界，感谢这位看起来不像是好人的塔罗会成员提前做出警告。世界先生，如果不是您预先提醒，或许这次大雾霾里，贝克兰德将死去几十万人。事实上，这也拯救了我自己。克莱恩操纵世界嘶哑笑道，他说的真心诚意，没有一点演戏的成分，因为要不是预先通知了正义小姐，经由对方提醒了黑夜女神教会，那位抹掉 A 先生的强者不会那么及时赶到，而他自己未必还能支撑太久。如果被 A 先生拆散吃掉，也许就无法复活了。克莱恩庆幸的想到， A 先生的吃可是真正的吃。紧接着，身为愚者的他靠住椅背，含笑回应道，我只是提供了一点微不足道的帮助，不，您的眷者真正拯救了贝克兰德，他的贡献是所有人里面最大的。正义奥黛丽由衷的赞美道，他的提醒让黑夜女神的教会做好了准备，及时清除了绝望魔女，阻止了原初魔女的苏醒，让大雾霾被污染的程度处在可控的范围内，而且他还直接破坏了极光会的仪式，又一次将试图借此降临的真实造物主隔断在现实世界之外。因为提供了最重要的消息，奥黛丽得到霍尔伯爵和伯爵夫人的一致称赞，他们并没有对他隐瞒调查的结果和打听到的一些细节，当然他们也提出了为人父母的希望，让女儿尽量不要和那个隐秘组织有太深的牵扯，处在外层圈子，收获一些消息，并将实力维持在序列期以下就足够了。原初魔女想要苏醒，真实造物主试图降临，贝克兰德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同一时间，倒吊人阿尔杰和月亮埃姆林有了同样的反应，但表情有所区别，前者只是眼皮微抬，瞳孔收缩，不自觉斜坐了一点，后者却给人快要跳起来的错觉。母神，不，月亮在上，贝克兰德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危险？一次大雾霾里竟然有两位邪神现身，那位小姐是骗人的吧？愚者先生虽然是疑似神灵的存在，但也不可能同时得罪两位同层次的他啊。难道说他其实是哪位正神的化身，或者他背后有一个神灵间的联盟？这就是始祖让我向他祈求的原因。埃姆林越想，心跳越快，可又无法获得证实。血族有吸血鬼的外号，并不表示他们没有心跳，只是相对缓慢许多，而心脏本身也是血族的致命弱点之一。果然，不愧是获得愚者先生关注的事件。可是他又能从破坏邪神们的图谋里获得什么好处？倒吊人阿尔杰暗中吁了口气，魔术师福尔斯则又惊讶又后怕，没想到已带走几万条人命的恐怖大雾霾背后还藏着更加恐怖的真相。如果他没被及时阻止，整个贝克兰德都将毁灭，而我和修也必然无法幸存。福尔斯艰难地吞了口唾沫，他的感受也是奥黛丽的想法。借助这件事情，这位贵族少女真切地认识到了一点，那就是自身认为安乐平和、正常稳定的生活，在神灵间的碰撞里，就像肥皂气泡一样，稍有刺激就会立刻破碎。或者说，整个王国、整个人类社会，只是因神灵之间的平衡才得以存在，而这个平衡异常脆弱。每涌出类似的想法，奥黛丽就一阵黯然。见有人知道并记得自己做出的贡献，克莱恩顿时有些欣慰，笑笑道，可惜的是，他因此不得不远离贝克兰德，愚者先生的眷者暂时离开贝克兰德了。正义奥黛丽再次起身，真诚地行了一礼，请向他转达我的感谢。克莱恩维持着形象，没出声回应，只是点了下头。这时奥黛丽又补充道，很抱歉，因为三大教会和军方在对贝克兰德进行清理，我没能拿到后续的罗塞尔日记，还请您再等待一周，可以。克莱恩平淡没有波澜的说道。听到两人的对话，魔术师福尔斯一下惊醒，
忙望向青铜长桌最上首道：“尊敬的愚者先生，我有收到3页罗塞尔日记，不错，成员越多，渠道越多，很多东西就会像滚雪球一样飞快壮大。”克莱恩轻轻颔首道：“很好，罗塞尔日记。”月亮埃姆林觉得自己好像又听到了什么了不得的事情，在他疑惑的目光里，福尔斯具现出3页日记，将它们传递给了愚者先生。直到这个时候，克莱恩才想起自己遗漏了某只吸血鬼，轻笑介绍道：“这位是新的成员，月亮先生。这个聚会叫塔罗会，他们分别是……月亮先生，我以为选月亮牌的会是女士。”正义奥黛丽一边礼貌性致意，一边心情有所疏解的发散着思索。同样的，埃姆林也在猜想倒吊人和正义等成员究竟是人，还是超凡生物，处在什么途径，等于序列几，属于哪个组织，对血族是否友好。克莱恩没在意他们的互相打量，将目光投向了手里的日记。2月11日，今天知道了索伦家族的一个秘密，哈哈哈，笑死我了，哈哈哈。原来他们掌握的猎人途径会在序列4变性，男人不变，女的变男。难怪我了解的索伦家族高序列强者没一个女的，铁血骑士果然是铁血真汉子，哈哈哈！要不是这个秘密来的隐蔽，下次都想以此嘲笑弗洛朗。他像的那位索伦家族先祖也许原本是个女的，这魔药也太坑了吧！希望通识者高序列之后不会有奇特的变化，我可不想哪一天突然发现，要么不能晋升，要么必须变成女的。看到这则日记，克莱恩瞬间闪过的第一个想法是：大帝，你不会变女性，但你上过一个魔女，也许不止一个。果然有女变男的途径，而且在我预测的那几个里面，猎人代表着战争，会在序列4导致女士变性，这有点不对啊。魔女途径是在序列7女巫这个阶段啊，竟然没有严格对应。克莱恩越想越体会到一种扭曲和疯狂感，这是由极致的不对称带来的。难道这个世界的底层逻辑就是混乱、扭曲、疯狂和不对称？他竭力控制着自己没去皱眉。2月12日，不行，我一看到弗洛朗就想笑，哈哈哈哈。2月15日，我设计并督造的改进型火炮完工了，效果比我预想的差一点，但问题不大，有了它，有了量产，我将让这个世界这个时代见识真正的先进的战术。为了庆祝，我决定举行一场宴会，邀请那些看不起我的家伙，你们等着被啪啪打脸吧。大帝真是愁不过夜啊。克莱恩一边感叹，一边翻到了第2页日记。5月5日，那个不可说的组织又一次召集成员聚会，我每次都为他们召集成员的方式感到震撼，这简直是奇迹，不，神迹。经过前面的观察，我在这次聚会上提出了一些问题，比如亵渎石板上所有序列0的名称都未格足够，只有红祭司显得独特，不够高大上。坐在我旁边的老先生告诉我，红指的是战争之红，祭司可以理解为力量本质的祭祀者。有人反对他，相信红祭司的祭司是指最初那位造物主的祭司。我倾向于前者，于是小声询问起那位老先生的名字。我并不清楚这里每一位成员的身份，极端的说，甚至只知道其中一部分。那位老先生笑眯眯回答我，他说他叫赫密斯。赫密斯，创造古赫密斯语的那个赫密斯，人类神秘学的奠基者赫密斯。第3章丰富的信息，赫密斯，这可是远古强者啊。克莱恩看得眉头微动，拥有扎实神秘学功底的他，很清楚创造古赫密斯语的那位老先生究竟活跃于哪个年代。那可是巨人统治大地，巨龙翱翔天空的第2纪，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比战神、大地母神还早出现于人类历史中。换一句话说，就是没加入塔罗会前的小太阳。不认识七神，但多半听过赫密斯这个名字。等下找机会让世界确认一下。那位老先生亲身经历了人类先民以自身施药，一步步寻求非凡力量的荆棘之路。他以巨人语、巨龙语为蓝本，站在一位位先驱者的肩膀上，开创性的发明了一整套属于人类的超凡语言。他大概率看过第1块亵渎石板。他竟然活到了罗塞尔大帝时期，甚至有可能活到现在，这可是人类神秘学的活化石啊！克莱恩一阵感慨，从另一个方面体会到了黄昏隐士会的可怕。就连赫密斯都是他的成员，而其他隐秘组织甚至七神教会内部在做祭祀和仪式时使用的却往往是古赫密斯语。黄昏隐士会真是高端大气上档次。
克莱恩忍不住在心里喟叹了一句。他最羡慕的不是黄昏影视会竟有赫密斯这种与人类历史同在的传奇人物，而是对方掌握着第二块亵渎石板，这简直是作弊。克莱恩想到塔罗会只有1/22的亵渎之牌，就有些唏嘘。他将目光焦点重新放回纸张上，继续阅读起之前那则日记剩余的部分。我的天啊！坐我旁边看起来普普通通、平凡无奇的老头子，竟然是赫密斯。他从黑暗的第2纪元一直活到了超凡衰退的第5纪。这个组织加对了。我看到了我的光明未来，不用3个感叹号不足以形容我此时的心情。这帮大人物，这些老不死聚在一起，就单纯是信奉流传至今的黄昏将近的观点？不，绝不是这样，至少我就不是。他们之中肯定有人狂热的相信那些理念，纯粹的想等待最初那位造物主苏醒，想让历史的进展按照预计的推进到那个节点。呵呵，按照我的理解，多半不是苏醒，而是复活。但这样的人不会超过一半，剩下的都是各有目的的家伙，要么属于我这种野心家，要么是潜伏的二五仔。等一下，我想到了一个问题，我答应那隐秘的邀请后，很快就参加了聚会，根本就没有经过审查。虽然聚会的召集者说为了我的加入，各位成员出现分歧，不得不投票表决，靠着超过2/3的同意数，我才勉强得到允许。但这不是关键，关键是他们完全不在乎我是否信奉黄昏将近的理念，也不介意我抱有各种各样的想法。他们是靠什么来确认我不会危害到这个组织？难道这里有观众途径的高序列强者？达到了天使阶的高序列强者，他在不知不觉间就借助我口头的承诺种下了隐秘的心理暗示，并有足够的信心发现成员隐藏的恶意。这真有可能，但想想却让人有些不寒而栗。另外，没得到允许的情况下，一旦对外界提及那个组织的名称，就立刻会被察觉。他们甚至给我举了几位被清除的前成员做例子，哪怕写在纸上，哪怕用新发明的语言也不行。我想想，观众途径的序列2是洞察者，序列1是作家。这里有谁符合相应的特征？注意，我初步有了个怀疑对象，那就是聚会的召集者。对了，还有观众途径的序列0，它的名称是空想家，但我不认为这里有谁达到了真神的位阶，否则根本没必要躲在幕后。当然，他们可能有序列0层级的神物，比如某条途径的唯一性，也许就是他制造了这个连通大陆东西两岸的真实梦境，并拥有名称一被提及就做出反应的能力。当时我没有想那么多，震惊之余又问了别的事情，比如对神灵的描述里为什么会有权柄这个词语，赫密斯老先生做出了精彩的解答。看到这里，克莱恩发现这页日记已然到了末尾，他忙翻到下一页，但很快又倒退了回来，因为之后的那则日记和前面根本连不上。解答呢？是在原本日记的下一页，还是因为太长懒得写，或者没有记录于日记的必要？克莱恩躁狂的想穿越到过去，掐住罗塞尔的脖子，让他把赫密斯的回答告诉自己。当然，他表面没有任何情绪的波动，也没有多余的肢体语言。原来观众途径的序列0叫空想家，这和空想之龙很对应吗？我还以为会是巨龙。空想家更贴近人类的认知，也就是说，服食了对应的序列0魔药，不会必然的变成巨龙。序列1作家，仅听魔药名称，我就觉得和0到8分那只羽毛笔的特点有些相似。黄昏影视会召集成员的方式是依靠一个连通大陆东西两岸的真实梦境。日记开头的神迹描述吓了我一跳，我还以为他们也有灰雾和灰雾之上的神秘空间。克莱恩平复好情绪，发现这页日记提供的有效信息很多很重要。首先，他知道了赫密斯这位远古贤者至少活到了100-200年前的罗塞尔时期，且是那个神秘组织的成员。其次，从罗塞尔对组织名称不可言说的描述出发，他基本确认那个神秘组织等于黄昏影视会。最后，他知道了观众途径的序列0、序列1和序列2名称，虽然一时半会用不到，但真切丰富了自身的神秘学积累。说不定什么时候正义小姐就会提相关的问题，他的好奇心一直都很重。克莱恩强迫自己忘记缺失的解答，翻到了最后那页日记。他阅读的同时，正义奥黛丽则习惯性的观察着种种细节。敏锐发现愚者先生盖在斑驳长桌上的黑皇帝牌不见了，赐予了卷者提供相应的帮助，或者与哪位存在交换了物品。奥黛丽眼波微闪，尝试着猜测原因。
他更倾向于第一个想法，因为如果没有愚者先生提供帮助，他的卷者未必能破坏真实造物主的降临仪式。可惜爸爸没法看到记载详细经过的卷宗，否则我就能知道愚者先生的卷者是谁了。他个子中等，是位男性，穿着鲁恩最流行的双排扣长礼服。当时在红蔷薇庄园附近，通过这些信息调查，也许能锁定目标，但这有可能惹怒愚者先生。他可没让我揭穿他卷者的身份。奥黛丽，不要多想，不要好奇，也许将来你们会遇到，会认识。正义奥黛丽收回了视线。这个时候，克莱恩则因最后那页日记的内容有些想笑。3月16日，第一次参加这个世界这个国家的贵族舞会。那些小姐和夫人们比我想象的好很多。在我看过的小说里，对类中世纪的世界都有不洗澡，靠香水掩盖恶心体味，出门经常踩到屎，用容易重金属中毒的东西涂抹脸庞等描述。但这里不同，他们很爱洗澡，香水迷人，皮肤白嫩，腰部紧勒，身材大部分都还不错。我克服了紧张，和德里洛塞子爵的小女儿相谈甚欢，聊到了我祖上建立的功勋，聊到了我家的庄园和现在的爵位，然后他很礼貌地提出要去吃点东西。我当时并没有在意，想着泡妞这件事情需要循序渐进。可是我到楼下花园散步的时候，发现他正和富莱斯伯爵的长子在没人的书房内啪啪啪。他们也是第一次见面啊。是我黄涛罗塞尔长得不够帅，还是我说话不幽默不风趣？真现实啊。还好那些夫人们对我都不错，我感觉得出来他们隐藏的热情。嘿嘿，罗塞尔最早还真不适应英蒂斯的风格。根据历史记载，古斯塔夫家族衰败了好几代，只剩男爵的爵位，田地资产也不多，直到罗塞尔发迹。想不到大地也有被抢走女人的时候。等等，我记得罗塞尔有篇日记里提到，他上了富莱斯伯爵的夫人。厉害厉害。克莱恩目光下移，看起剩余的2则日记，他们都没什么价值，属于罗塞尔对庄园生活的记载，通篇内容都是想要打猎，怀念美食，希望获得超凡力量和好看的女仆。克莱恩略微后靠，边让日记从手里消失，边微笑说道，你们可以开始了。正义奥黛丽当即望向斜对面的太阳，你摆脱那种循环了吗？太阳戴里克先是诚实点头，接着向青铜长桌最上首行礼道，伟大的愚者先生，万分感谢您的指导，这让我从有救赎蔷薇文字的壁画上找到了命运天使这个关键点，帮助首席破坏了命运的循环。什么命运天使？我什么都不知道。很猛的愚者克莱恩含笑回应，不错，注意，先别急着说空想之龙和噩梦之龙，那里藏着个重要设定。第4章克莱恩的猜测。同样很猛的还有月亮埃姆林，什么救赎蔷薇，什么命运天使，什么破坏循环，都在他的知识范围之外，只觉每一个单词都能听懂，连在一起就不知道是什么意思了。难道看起来年纪不大的太阳刚逃脱了一位天使的追杀？埃姆林根据能理解的那小部分内容做着猜测，而在太阳戴里克感谢过愚者先生后，倒吊人略微改变坐姿，斜向对方，从正义小姐的问题出发，语气平常的说道，具体经过是什么样子的？戴里克没有隐瞒，坦诚回答道，正义小姐，倒吊人先生，魔术师小姐。世界先生，谢谢你们的关心，也谢谢你们之前给出的意见。在第6次探索里，我尝试着。他原本描述了自己做出的那些举动和相应的结果，重点强调了小男孩杰克来自恩马特港这件事情和救赎蔷薇所在壁画的细节性内容。恩马特港，那个奇怪的小男孩杰克真的是鲁恩王国的人，也就是说，白银城所在的神器之地以某种方式与南北大陆连接着，只要找准办法，找准地点，就有可能进入。克莱恩状似悠然的听着，于心里做出了一定的判断。恩马特港位于廷根市东面，是鲁恩王国中部最出名的海港之一，它和普利兹港一北一南，共同支撑起了贝克兰德超过一半的物资补充。通灵者戴利女士曾经定居那里，极光会的细先生似乎也在那里。克莱恩回忆起了过往的一些事情，同样的判断也出现于倒吊人阿尔杰、正义奥黛丽魔术师福尔斯心里。对此，他们有的纯粹激动，有的则好奇里掺杂担忧，害怕白银城周围那吞噬一切般的黑暗会不断扩散，最终笼罩南北大陆和5大海洋。首席告诉我，他通过之前的事情和我给出的提醒，想到了一些古老典籍里记载的不知道真假的内容。传闻创造一切的主，
全知全能的神注视着这片大地的时候，身边环绕着诸多天使，而天使们的首领最接近神座的王者共有8位，其中包括了神的子嗣太阳代里克。边回忆猎魔者科林的话语，边缓慢说道，他怀疑阿蒙就是天使之王里的10天使，壁画上那位则是命运天使，吞围者乌洛留斯8位天使之王，最接近造物主神座的8位天使之王。正义奥黛丽听得莫名兴奋，他男人好奇地问道，太阳先生，另外6位天使之王的称号和名字是什么？首席没有说，我没敢问。太阳代里克有些惭愧的回应，好想知道答案啊。奥黛丽下意识就望向了青铜长桌最上手，用渴求的目光看着笼罩灰雾的愚者先生，希望获得相应的解答。他已经想好了愿意为此付出什么代价。看我做什么？我也不知道啊。克莱恩控制住了嘴角的抽动，当然他也不是完全没有头绪，他勉强猜得到其中2位天使之王是谁。地下遗迹里的恶灵将梅迪奇家族描述为救赎蔷薇的创建者之一，而从那幅壁画看，命运天使乌洛留斯大概率是救赎蔷薇的首领之一，两者地位基本等同。也就是说，梅迪奇家族拥有一位天使之王，但无法确定他是否已经陨落。梅迪奇家族疑似掌握猎人途径，也就是红祭司途径，那位天使之王的称号应该为红天使或者战争天使。既然神子是天使之王，阿蒙是其中之一的10天使，那亚当没可能不是，但无法确定称号。另外4位天使之王，我就猜不出来是谁了。也许他们其中之一或知己在黄昏隐士会里面，有可能黄昏隐士会敌视堕落造物主，与崇拜这位邪神的救赎蔷薇对应，或许真的来源于当初的几位天使之王。对了，有一个侧面的不够有力的证明。根据白银城的神话传说，空想之龙安格尔威德这位古神的权柄被那位造物主收回。从逻辑上来讲，那位创造一切的主将这个权柄分一部分给神座旁的天使之王不是没有可能。而罗塞尔日记里的描述和猜测表明，黄昏隐士会也许拥有观众，也就是空想家途径的天使级力量，甚至更高，两者可以形成对应。赫密斯是经历过那段历史的人，念头闪动间，克莱恩微微一笑道，以后你们会接触到的，等我弄清楚了，就会把相应的情报卖给你们。他在心里补了一句。见愚者先生没有作答的想法，正义奥黛丽略感失落的收回目光，示意小太阳继续讲述。倒吊人阿尔杰则有了个大胆的想法，大灾变前的历史已不可考证，第3季末尾，第4季初期，只有6位正神，加上阿蒙和吞围者，不就刚好8位吗？他们从造物主的逝去里获得好处，成功晋升了序列灵。一时之间，阿尔杰又觉得自己的想法是可以判处火刑的亵渎举动，又心怀难以遏制的激动，好不容易才平复下来，专心听小太阳讲故事。对于这一切，月亮埃姆林只能以茫然的表情应对。虽然血族历史悠久，生命漫长，知道不少大灾变前的历史，但那都集中在始祖沉睡前，并不涉及所谓的天使之王。太阳代里克讲述白银城首席科林破坏命运循环的细节时，克莱恩想的却是另外一件事情。大致可以确定，吞围者乌洛留斯是怪物途径的序列1水银之蛇，所有的天使之王都对应序列1位格。那位命运天使会是追杀威尔昂塞汀的那条水银之蛇吗？如果是，那说明真实造物主在贝克兰德的势力绝不止于 A 先生和他的手下，只不过2条水银之蛇为了序列0位置的争斗牵扯去了吞围者的所有精力，无暇他顾。当然，不排除威尔昂塞汀就等于乌洛留斯的可能，但概率不大。救赎蔷薇有不少半神，甚至天使，不至于让吞围者没有保护的依托一位普通人重启。还有一个可能，贝克兰德的2条水银之蛇都不是命运天使，后者依然活跃于神奇之地。这样一来，3条水银之蛇就凑齐了。讲完脱困的事情，太阳代里克又一次表达了谢意，而那反复循环的经历，即使是第2次听闻，依然让正义奥黛丽等人骨头发冷，汗毛耸立，又好奇又害怕。这已经超越了我对非凡力量的认知，多亏有愚者先生提供帮助。奥黛丽在心里由衷的赞美着塔罗会的主人，只觉自己充满了底气。倒吊人阿尔杰等人的想法和他类似，都认为那反复循环的经历接近神迹，唯有神灵才能打破。而幸运的是，塔罗会的主人就是神灵，愚者先生就是神灵。这时，太阳代里克望向对面，诚恳说道：“
魔术师小姐。因为返回白银城的路上出现了一些意外情况，虽然都已经解决，但延缓了我们的速度，让我们未能及时回到白银城。您的食灵者未带还需要等待1到2天。我感觉对我的监控已经没有了，没问题，我能等待。我准备好了足够的金棒。魔术师福尔斯松了口气道，他已经把金龙的眼睛卖给正义小姐，收获了1000磅现金。在把具体的结果告知老师多里安后，他的诚实得到了赞扬和褒奖。多里安告诉他，之所以开价800磅，考虑的就是要给他100磅左右的辛苦费。如此一来，多余的200磅将属于他额外的收获，也就是说，这一笔他赚了300磅，加上原本的存款，共有650磅，足以购买食灵者的未带。有了这件事情，多里安对他信任了不少，透露了不少材料的消息。我至少得2周才能消化完多余的魔药，不用着急。福尔斯看着斜对面道，倒吊人先生，你需要的龙眼海雕眼珠有消息了。2200磅，多里安给的指导价格是2000磅。福尔斯一方面是预留还价的空间，另一方面是想多挣一点。2200磅，倒吊人阿尔杰忍不住皱起了眉头。在买下风卷者魔药配方后，他的财政状况已不容乐观，虽然还有些私藏，但要么自身有用，要么长久都找不到出手对象。他暗自吐了口气，不动声色地说道，很好，但我需要一定的时间凑集资金，另外，你这太昂贵了。我有不少渠道能得到更加便宜的，1900磅，这是我能接受的最高价格。不行，2000磅，这是底线。魔术师福尔斯毫不犹豫回应道，他害怕喊得太高，对方会放弃交易。阿尔杰当即点头，成交。福尔斯一时有些愣。旁听着的月亮埃姆林见证了一桩交易的达成，想了想，跃跃欲试的问道，诸位，谁知道血族该怎么提升实力，在不依靠长辈赠予的情况下？他话音刚落，就感觉一道道目光望了过来。血族，这就是传说里的吸血鬼。正义奥黛丽眼眸发亮的审视起月亮先生，而作为小说家，魔术师福尔斯毫无疑问对血族有着各种或美好或奇葩的想象，眸光同样精亮有神。血族，倒吊人阿尔杰先是一愣，旋即舒展了眉头。藏在黑暗深处，浑身流脓，行动像风的吸血鬼。太阳戴里克也忍不住侧身打量埃姆林。血族，世界迟了1秒才给出正常的、必须的反应。第5章成长的塔罗会。被一道道目光注视的月亮埃姆林顿时有些不知所措，隐约明白自己好像问了什么不该问的问题。看我做什么，就不允许我有一位血族朋友吗？要不要解释2句？不，血族怎么了？我就是血族，没有什么不好承认的。我们血族历史悠久，生命漫长，积累丰厚，是一个高贵的种族。你们也不是特别厉害嘛，刚才交易的顶多是序列6层次的物品。想法闪烁间，几经变化，埃姆林怀特扬起下巴，骄傲补充道，是的，我是一名纯正的血族。没人问他是不是啊？月亮先生这是有些心虚，于是做出了过激的反应。正义奥黛丽品读着埃姆林的表现，真是血族？魔术师福尔斯好奇问道。月亮先生，你们血族是否仿照人类，划分出了公侯伯子男这些爵位，以此标识不同层次不同地位的强者？不是，你们人类仿照我们血族。埃姆林一下坐直，早在大灾变之前，早在第2季，我们血族就有了公侯伯子男爵位的划分。还没有完全掌握自身力量的是未成年的血族，我这种则是成年者，再进一阶就能获得男爵的爵位，之后依次往上，直到公爵。公爵之上则是女王和亲王的位置。那个时候，你们人类还处在巨人王庭的统治下，根本没可能发明爵位。他话音刚落，旁边的太阳戴里克就脱口而出道，我们白银城的历史里面没有这样的记载。血族的划分是以亵渎石板的出世为分界点，之前非常的笼统模糊，只有不同家族族长、不同地域首领等称谓，最顶端是始祖莉莉丝，之后则严格对应魔药体系，根据不同的序列命名。月亮埃姆林不屑一顾的回应道，我们血族的历史是用漫长生命书写的，不是一个小小的普通的白银城的胡乱记载就能推翻的。等等，他们总是提到白银城，白银城究竟在哪里？我怎么完全没听说过？反驳完毕后，埃姆林才发现自己似乎忽略了什么重要问题。我们白银城不会编造历史，
我们的记载都来源于可以考证的古籍或者其他城邦的废墟。太阳代理克有些委屈的强调道，如果没人阻止，我觉得他们能就这个问题争执到聚会结束。小太阳虽然老实、诚恳、内敛，但却是很执拗、很有坚持的人。月亮先生对血族的历史则似乎特别在意。正义奥黛丽饶有兴趣地做着独行者的日常样本观察。就在这个时候，倒吊人阿尔杰出声打断了太阳和月亮的讨论。我知道血族该怎么提升实力。埃姆林顿时被转移了注意力。倒吊人先生，你需要什么报酬？我可以用血族掌握的一些失落的历史做交换。倒吊人阿尔杰露出了笑容。不，我们都是塔罗会的成员，这样的信息交流免费。倒吊人先生真是个慷慨的、高尚的人。埃姆林在心里做出了初步判断。感谢您的好意。阿尔杰思考了2秒道，血族同样可以服食魔药晋升，但必须是对应的、正确的那种。在各大教会内部有做一定的实验，结果证明了这种方式可行，但具体的资料我没法看到。但那些魔药的主材料是我的同族。月亮埃姆林否定了这种方式。倒吊人笑了笑道，永远别说绝对。比如我掌握了一位血族男爵遗留特性的线索，他死于一场突然爆发的冲突，没时间找继承者，而你可以用魔药的方式接收这份遗产，不让血族的力量流失。这是阿尔杰认识的一位大海盗拥有的物品，因为不知道对应什么序列什么魔药，始终未能脱手，而刚建立的工匠渠道对此也不是很感兴趣。以魔药的方式继承遗产，不让血族的力量流失。埃姆林忽然感觉倒吊人先生说的很有道理，于是改口问道，需要付出什么代价？倒吊人阿尔杰呵呵一笑道，4000到5000镑之间，具体得等我找到主人才能知晓。他还没有和那位大海盗沟通过，但相信对方只要价格不算离谱，都会接受，因为对海盗来说，卖出就算赚到，没有太大的本钱。5000镑，月亮埃姆林愕然出声，有这么大一笔钱，我都可以把看中很久的几个人偶搬回家了，而且还能为所有人偶都配几套新衣服。埃姆林第一反应就是放弃这样的交易，但是他又想到了始祖的青睐，想到了血族的荣光，想到了自己族群救者的身份，一时非常为难。阿尔杰没有催促，轻描淡写的笑道，我知道这是一个艰难的决定，你可以慢慢考虑，不用着急。好，埃姆林松了口气。倒吊人先生真是。正义奥黛丽在心里咕哝了一句，转而望向月亮埃姆林，对所有成员道，于是先生们，有长者之树的果实和金龙血液的消息吗？有。埃姆林毫不犹豫就做出回答。之前为某位大侦探求购非凡材料，让他赚了一笔，所以每次血族聚会时，他都对类似的情报颇为关注。不等正义小姐欣喜追问，他自顾自说道，长者之树的果实价格在600到700镑之间，金龙的血液不超过100镑，具体多少我不记得了。他如实给出了售卖者标注的原价，然后坦然补充道，但你额外得支付我50镑，不，100镑的报酬，你知道的，我必须承担风险，浪费时间。这是埃姆林从夏洛克莫里亚蒂那里学来的方式，他觉得这很好很合理，因为中介也是需要报酬的。成交。对方话音刚落，奥黛丽就愉快的选择了接受。他知道这种事情可以还价，但觉得没有必要，害怕因此惹恼对方，让交易告吹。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就是晋升序列期。罗塞尔大帝说过，能用金钱解决的问题都不是问题。奥黛丽最近沉凝的心情有所好转。新年舞会后，他拿到了属于自己的40万镑财产的支配权，只是必须雇佣父亲派来的几位会计和管理人员。同时，他收到的珠宝、马匹、猎犬、名画等馈赠总计超过2万镑，绝大部分来自母亲、2位哥哥和霍尔家族的其他成员。至于现金，并不多，也就5000镑而已。他在贝克兰德大雾霾事件里做出的贡献，因为自己要求隐瞒，没有得到任何奖赏，这全部转化成了霍尔伯爵的政治资源。为此，这位大贵族大银行家表示，自家小天使之后在神秘学领域有什么开销，都可以报账。当然，奥黛丽是不敢透露自己要冲击序列期的，依然只能动用零花钱和私房钱。这个月可以把格莱林特的尾款还掉，下个月就能支付愚者先生卷折的2000镑，很轻松。奥黛丽心情不错的想到，很有钱嘛。月亮埃姆林险些没能反应过来，接着疑惑问道，该怎么完成交易？奥黛丽浅笑讲解道，
通过向愚者先生献祭的方式，他很有主动性的征得了愚者的同意，具现出了相应的仪式要求。艾姆林拿到那2张羊皮纸后，看得一愣一愣，这种交易方式超乎了他的想象。直至这个时候，他才深切体会到塔罗会不同于一般的隐秘组织。旁观着成员们的交易，克莱恩颇为欣慰，因为随着时间的推移，塔罗会联通的渠道和资源是越来越多，各自的目的想要完成比以往简单了不少。不再总是提出需求，却无人回应，代表着心理炼金会、鲁恩贵族圈子和金钱力量的正义小姐，代表着风暴教会、海上资源的倒吊人先生，代表着神器之地、白银城的小太阳，代表着亚伯拉罕家族或被克兰德部分中下层非凡者的魔术师小姐，以及代表着血族的月亮，让塔罗会交易资源和情报的功能越来越完善。他们也都快晋升了。克莱恩一边想着，一边操纵世界，沙哑开口道：我有一位心理医生遗留特性的线索，正义小姐，你是否还需要？克莱恩刚才之所以不和埃姆林抢生意，是因为他知道正义小姐养了只同途径的宠物，不怕物品没人要。当然，奥黛丽几乎没有犹豫，他的想法很简单，如果遇到敌人袭击，仅靠自己一个人提供意外未必足够，再加上让人想不到的苏茜更加妥当。这需要一定的时间，可能得1个月甚至2个月。世界低哑补充道：没有问题。奥黛丽毫无心理压力，他知道苏茜还未消化掉独行者魔药，敲定了交易就好，希望能尽快让那位心理医生解脱。正义小姐好像没问价格是多少，在他心里有愚者监督，价格不会太离谱，而只要不离谱，他都能接受。他最近财政状况好转了不少啊。克莱恩让世界望向倒吊人，低声笑道：有兴趣再帮我卖一件物品吗？价格不低于3500镑，给你15%的抽成，合作愉快。倒吊人阿尔杰先答应了下来，才颇感兴趣的问道：什么物品？他对世界相当好奇，总感觉对方知道很多，有不少好东西。一位非凡者遗留的特性等于序列6，主要作用是让人改变外貌和身材，并附带格斗、控火等能力。当然，具体出来什么效果，得看工匠的想法和水准。世界轻笑了一声，改变外貌和身材，好想要。正义奥黛丽和魔术师福尔斯同时产生了一样的想法，不同的是，后者只是想一想，奥黛丽却眼眸晶亮的开口了：倒吊人先生，我可以预定工匠用这种特性制作出来的神奇物品吗？只要改变外貌的效果还在，购买一件负面效果不严重的神奇物品，爸爸肯定会同意。奥黛丽异常轻松的在心里补充道。